如果这次民企死一大半，无业人员就会暴增，就像2009年一样。实际上这次比当时更困难。2009年体制内还没有那么多人，那么高的工资，所以当时体制内大扩招，居委招一大批，事业单位招一大批，稳定了就业。现在体制内已经塞满了，更重要的是现在体制内成本已经高得不得了了。2009年上海最低工资是960元，当时体制内的工资，居委干部1400元，事业编制1800元，公务员2200元。当时体制外工资比体制内高，工作也好找，勤劳一点的一个月2-3千。现在上海最低工资2480，但是体制内的工资已经高得不得了了，居委干部5500元，事业编制7500元，公务员将近10000。而体制外大量企业成片倒闭，市中心的店面一片片的关闭转让，收入没有了，政府税收减少了，而开支则剧增。接下来体制内也不会安全了，因为财政收入断崖式下滑，我预判有可能会出清一部分，或者名义上不出清，但是拖欠工资好几年，逼着大家自寻出路。